最惨烈的一次行军，139人进驻这个地方，到的时候只剩下了63人。我们通常会称先驱者为英雄，因为他们做到了我们不敢尝试的伟业。鲁迅先生曾赞颂了第一个吃螃蟹的人和第一个吃蜘蛛的人，他们都是敢于开闯的勇者。实际上，在这群勇者之后，尚有一群默默付出的支撑者。今天我们要讲的就是这一群勇于开创的英雄们的故事。上世纪60年代初，我国人民解放军派遣了一支由精锐组成的骑兵队伍，自新疆出发，一路跋涉至藏北高原。这群勇敢的战士们克服了寒风暴雪和含氧量稀薄的空气，翻越了海拔6000余米的昆仑山。这支队伍就是我国解放军史上享誉盛名的进藏先遣连，其战士来自七个不同的民族，共139人。豪情壮志冲九霄，冰山千里脚下踩。在先遣队进军西藏前，领导人就提出了要求，进军西藏不吃地方。在他们与阿里地方政府签订的协议中，也明确写明保护藏民利益，不买藏民一粒粮一斤盐。战士们只能用生命来信守自己的诺言，坚持活着成为先遣连此时最基本的使命。他们遵守着严格的解放军纪律，并尊重当地人民的生活习惯，在与藏民的融洽相处中向他们宣传了我国共产党的民族政策，并且在这一过程中书写了一段又一段感人至深的故事。如今我们想前往西藏已经不是什么难事，我国已经开通了由成都启航直达阿里的航线，但是60几年前交通可没这么发达。当年的先遣英雄曾在回忆录中说起，阿里地区在藏区西北部，海拔非常高，气温低得可怕，氧气含量非常稀薄，地广人稀。由于执行任务过程中缺乏完善的资料，先遣队甚至没有当地的地图，在出发地也找不到去过阿里的向导。可以说先遣队对阿里的情况是一无所知的，并且当先遣队来到阿里地区后，才了解到当地恶劣的自然环境，当地基本没有开展过工业建设，农业也不是很发达，仅靠畜牧业维持民生。阿里的交通条件更差，连一条人工修建的车马道都没有，更别提公路了，只有一些居民踩出来的羊肠小道。并且先遣队当时处在缺粮少草没燃料的境地，一切补给都得靠远在千里之外的新疆供应。在先遣队进入藏的当日，新疆和田地区人民自愿捐赠了大量牲畜，组成长达百公里的驼运线，一刻不停地给先遣队提供各种补给。但是恶劣的环境约束了驼运线的工作效率，实际上补给品只有1/10，最终被送到了先遣队手中。大部分牲畜都在缺氧严寒的环境下病死在途中。后来上级调遣了近2000头驼兽，在半个月中先后三次为先遣队运输补给品，可是最终仅有一个人拉着两头幸存的牦牛来到先遣队面前，为他们提供了3斤食盐和7个馕饼，其余牲畜通通埋骨昆仑，死在恶劣的环境中。在如此情况下，先遣队面临着前所未有的巨大挑战。英雄们在等待补给品的过程中挖掘地穴休息，猎取野兽充饥，剥取兽皮缝制衣物，一切全靠自给自足。阿里地区的交通环境让人无法想象，当地人民也不会挑担子，一切补给品只能靠着牲畜运输。后来藏地人民先后加入了先遣队的补给线，使英雄们的窘境得到了极大的好转，并且在挺进和驻守藏北的短短一年间，全连共有63名官兵光荣牺牲。为表彰先遣连的功绩，西北军区于1951年1月30
日殿灵授予该连以进藏先遣英雄连荣誉称号，并给全连每个官兵分别荣记一等功。其他驼兽运输效率低下，当地人想到使用驼羊当作运输工具，虽说驼羊平时仅用来运输一些生活必需品，平均每只驼羊载货两斤有20斤，但是每个牧民都能管理上百只驼羊，可以说驼羊的数量决定了运输补给的效率。况且驼羊性情温顺，沿途又不需要进行过多的装卸工作，所以这种运输方式是最为轻松有效的。藏地居民有着非常高尚的品德，他们不会偷吃偷拿不经主人同意的补给品，即便在运输途中补给品掉落在地，他们也会用石块圈起来，不经允许绝不据为己有。在这群藏敏感的驼羊走在补给线上的时候，每天早晨顶着永不止息的风雪，晚上挤在驼羊群中抵御严寒，这种吃苦耐劳的品质是绝无仅有的。就拿吃饭这件事来说，补给线上的其他同志亲自关照藏族同胞吃饭，这群藏族同胞才会吃，其高尚的品质非常让人敬佩。在这群藏族同胞的帮助下，补给线终于延伸到了阿里地区，先遣队得到了充足的粮食补给。就是这些藏民们辛苦赶着驼羊送来的粮食，让先遣英雄们撑到次年五月，最终顺利的完成了组织上下达的进军任务，为我国统一解放藏区做出了贡献。今天我们早已不需要驼羊就可以到达藏区，但是当地依然流传着一首关于驼羊人的赞歌。我从家乡出发的时候，我驼羊人比菩萨还美，当走过荒凉草滩地带，我驼羊人成黑色铁人。我从家乡出发的时候，我身穿着美丽的高皮衣，当历尽艰辛赶到盐湖，我皮衣变成无毛靴底。在这个动人的故事中，其实还隐含着另外一层寓意，那就是军民永远是一家人，我们与藏区人民永远是谁都不能分割的中国同胞。参考资料：进藏先遣连，新中国史上最惨烈的一次行军。